王正明六郎今天该讲解不赶快，可是让大家值得非常兴奋的一个议题。国家同步辐射中心呢，创下全世界应该也是人类史上第一次发现肝癌的这个癌细胞到底是怎么形成的、怎么扩散的、怎么蔓延的，而这个机制呢，很可能对未来所谓的治疗癌症呢，奠定了非常重要的突破的关键。不谈这个题目之前，我先讲一个我自己的小故事。我很喜欢跟我的大女儿讲那个希腊罗马的神话故事，其中有一个我自己非常喜欢，就是普罗米修斯盗火者。以前呢，人跟希腊的这些神呢是在一起的，可是一直到普罗米修斯呢从宙斯那边呢把天火呢偷了过来送给了人类之后，人类从此有了重大的文明的进展。有了火，人呢不再寒冷；有了火，人类呢可以从生食变成熟食；有了火，人类可以在黑暗中照亮许许多多的事情，人的生命呢有了保障，而人呢才能够进一步创造出很多的文明。火所带来的光明呢，让人类有非常重大的进展。谈这个是什么意思呢？人类是不是在这个时候又开启了另外一个重要的进展？所谓的光子源，透过科学上一个足够强大的进步，让我们产生了一个非常非常亮，比 X 光亮上可能10000倍、20000倍甚至更高的这种极为光亮的光源之后，我们可以怎么看呢？我们可以看到小到细胞里面的那么多的所谓的蛋白质。而癌细胞呢，在进入细胞之后，这些诱发因子进入细胞之后，它怎么样去改变我们的蛋白质？怎么样这种诱发因子呢，使得我们原本正常的好的细胞，变成了癌细胞？国家同步辐射中心看到了这个，而把这个成果呢，告诉了全世界。接下来，当我们发现、看清楚这个癌细胞诱发机转的过程之后，很可能下一步我们在医疗上就可以把癌细胞这个诱发因子要进到细胞以及带坏我们的细胞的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把它阻断。也因此，除了肝癌之外，所谓的十大癌症很可能都会因为这样子一个科学进展而得到重大的突破。今天好好来谈一下，是不是人类新的阶段将要开启？介绍三位特别来宾。首先，非常感谢，非常欢迎是国家同步辐射中心的研究员陈俊荣陈老师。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陈老师就是主持这个计划最重要的灵魂人物。再来欢迎是台湾癌症治疗极度高业的权威医师，万方医院的癌症中心主任，同时也是台湾癌症基金会的执行长赖基明。赖医师你好。主持人好，还有全国的观众大家好。我们刚刚谈到光子源，为什么可以产生这么亮的这个光？怎么产生的？产生之后它的应用层面在哪里？除了癌症治疗之外，恐怕接下来像是锂电池的发展，像是所谓的这些 IC 以乃至于半导体的这些发展，恐怕都会得到非常重大的进展。再来欢迎是也是国家同步辐射研究中心的助理工程师陈嘉祥陈老师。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先来看看为什么我们今天会值得期待癌症医疗，因为科学的一个重大进展而使得这些癌症的患者重新再度燃起很大的希望。利用设备培养细菌，找出需要的蛋白质，再用复杂的仪器分析出高纯度的晶体，一系列繁琐的流程就是为了找出关键蛋白质的结构。可别小看这门功夫，国家同步辐射研究中心的研究团队就解析出肝癌延伸生长因子结合基因的三维结构，发现肝癌生长因子诱发癌症的机制，技术独步全球，研究成果也在今年一月登上国际期刊。它可以聚焦到很小 的一个点上面，然后产生比较强的光，去打在这个蛋白质晶体上面，那产生绕射的突破。
让我们在解析蛋白质结构的时候会更加容易。肝癌衍生生长因子是一种不好的蛋白质，一开始在人类肝癌细胞中被发现，它能和基因结合并启动基因调控，让正常细胞转变成癌细胞。研究团队表示，过去无法直接观察到反应区，不了解癌症诱发的机制，这次利用台湾光子源终于找出肝癌生长因子和组织蛋白及基因结合交换讯息的秘密。根据这些讯息，未来渴望研发专一性的药物，从源头直接抑制癌细胞的生成。如果能够把这个蛋白质细胞膜蛋白质结构解析出来，那可以经过这个结构的分析去找到适合的药物，它可以开发在人体的疾病上面，像伤寒、大肠癌或是一些癌症的这些开发的这些药物的开发。肝癌衍生生长因子与癌症诱发有很大的关系，包括肝癌、乳癌、口腔癌、胃癌、胰脏癌、食道癌等等。国福中心指出，除了从癌症治疗到癌症预防，肝癌生长因子还可以作为癌症风险评估与早期侦测的重要指标，让病患在黄金治疗期内就能发现癌症，提高存活率。不过以前都说啊，要预防癌症要怎么做呢？啊，早睡早起，多运动，不要抽烟，不要喝酒，这当然是对的。那可是为什么抽烟、喝酒、生活作息不正常会导致癌症的产生呢？这个问题恐怕之前科学家很难去解释。我们先从这一张图来看，等一下要请教陈老师了哈。看起来就是说，癌症呢有一定的生长因子，或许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些什么那个毒素啦，或者其他的东西。然后呢，进到人体，然后呢突破细胞膜之后呢，到达细胞。然后这个东西呢，在细胞里面有很多很多的蛋白质，癌症的这个诱发因子呢，就我这样比喻可能不太恰当，很像是一个坏学生。我啊，恁囡仔足乖，拢是交到歹朋友去用带歹去啦吼，可能这个就是歹朋友。进来我们人体正常好的细胞之后呢，有一个很奇怪的动作，它跟它交换讯息。交换讯息呢，带去啉烧酒啦，带去跋筊啦，吼，带去创啥创啥做歹代志。结果呢，一个坏的因子进来之后呢，跟我们正常细胞的蛋白质呢，做一些讯息交换，越来越多好的细胞呢，就会诱发出来癌细胞，然后就会变成这个癌细胞。你的发现就是说，这个机制到底是怎么形成、怎么变化？我跟你讲对不对？对对，安尼对。就是这个肝癌衍生生长因子是一个蛋白质，那它在细胞里面，在癌细胞，我们发现在癌细胞里面，它会一直累积。当这些癌细胞里面有过多的这表现的这蛋白质呢，就会越来越诱发这些癌细胞。那所以这个蛋白质它在进入到整个细胞核里面，会跟那个组织蛋白去结合，就刚刚看到的这个坏小孩跟好小孩之间的结合，那它会去跟不止跟蛋白结合，还会跟基因去结合。那所以我们这次做的研究就是把这个蛋白质跟这个基因呢去做一些结构的这些研究，那知道这个蛋白质怎么去跟这基因去哪边去跟它能够专一性的去结合它这个基因，那利用这个结构，这个蛋白质跟这个基因结合之后就会交换讯息，是那把这个癌细胞去把它 turn on， 就把它诱发，那之后它就一直累积在这个癌细胞里面，所以这个蛋白质可以当做一种生物的一种标记，那它可以去监控整个癌细胞的一个发展。那如果说这蛋白质在一个细胞里面过多的话，这有可能是引发一个癌细胞的一个征兆。所以这蛋白质不止在我们探讨这个诱发机制之外，还可以用来当一个生物的一个标靶，去探测这个正常细胞或是不好的细胞的一个差异性。你这样的说法就是概念上很容易被理解，可是如何被看到呢？你可以看到实际的这个变化、诱发以及好的被带坏的这个过程吗？是，我们在这个一些组织里面都有看到这个过程，就是知道这蛋白质它事实上是存在比较多的癌细胞里面是看得到的，所以还知道说，在不好的细胞里面，这个蛋白质是一直存在。嗯哼。那我们也做过一些研究，就是把比如说小鼠里面把这个蛋白质把它去除掉，其实在小鼠里面是没有受到影响的，所以。这个蛋白质在一个细胞里面，它是对一个整个癌细胞的一个诱发，还有它的累积，那它也会造成细胞的一些转移，还有一些
癌干细胞的一些影响，所以这个蛋白质在癌细胞里面是扮演蛮重要的一个角色。那两个问题要请教陈老师了哈。第一个，这个就是所谓的癌细胞去带坏我们正常细胞的示意图，还是真正的结构图？这是一个真正结构图，这个你可以看到这里面，这个不是用画的，这个是实际拍到看到的，实际看到的。那我们把它画成一个示意图，因为蛋白质蛮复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是上面这个是 DNA， 看得很清楚，那是一个基因，那这个下面这个是两个蛋白质，它会互相去交换，它把它红色跟蓝跟绿色这两个是相同蛋白质，但是它牵扯在一起，那用两个好像是两个小孩去抓一个基因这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红色跟绿色其实它是分别属于不同的蛋白质，然后去跟这个基因去结合，这是我们在利用这个结晶学的方式去同步射的个光源去看到这个实际的结构。那这是在国内外其实这个研究想看这个结构的一个实验团队其实蛮多的，但是一直都没有机会看到这个结构。我这样理解，所以红色跟绿色都是蛋白质，是本来是各自独立、互不相属的。对，然后它就某个因为癌症诱发因子，是，所以他们两个弄在一起了。对，这两个就是癌症诱发因子，但是它在跟基因结的时候，它互相就是结构它的改变之后，它会两个牵扯在一起，就好像交换了。对。所以这两个都是癌症的诱发因子，对，就好像在握手这样子，然后靠着这两个都是坏朋友，对对对，坏同学，对对对对，然后两个坏上加坏，就超级无敌坏。那这两个坏就算了，他们两个坏上加坏搞在一起之后，他就会去吞噬、改变、诱发我们的原本正常基因。对，这是一个基因，对，是。啊，之后就会一连串癌细胞。对对对，所以这个蛋白质会在一直在细胞核里面一直累积，然后一直做这些事情，那把这个。把当癌细胞过分的这个增长之后，然后你就看到很多的癌细胞跟正常细胞的差异性，它就一直累积，那蛋白质就更多。这个是你实际真正看到的。是。这个应该细到我无法形容了哈。你为什么可以看到这个呢？啊，我们就是利用结晶学的方式，就是利用国家同步辐射中心的这个光子源呢，去照射这个样本。那我们在做实验的时候，就把这个整个你看到这个影像结构呢，我们把它长成一个晶体，那利用 X 光去照射这个晶体呢，去取得一些数据，那做一些计算之后，才获得每个原子的一个三度空间的一个位置，那把整个蛋白质跟基因的一个结合模式把它建构出来，所以这是实际的结构，不是猜想，也不是猜想，不是乱扯，不是乱画的，是实际就长这个样子。只是你去除掉其他的这些资讯，让它独立出来，用一个示意图。是这个大小大概是多少？这大小大概大概有长度的话，大概有大概三个奈米左右。三个奈米，对。就是它的我看你们的比喻了哈，这是我一根头发，拔不太起来，我头发是真的哈。0.28 奈米是我们的光子源可以看到的一个大小。对，就是原子的大小。0.28奈米就是我的一根头发的30万分之一。是是，就是我们实际看到的是一个原子的一个影像。所以因为蛋白质是由氨基酸组成，那每个氨基酸都有它的原子，所以我们看到的是确实是原子的一个影像，每个原子，就像我们的桌子啊，或是一般的物质都是靠原子组成，但是我们肉眼是看不到的，电子显微镜也根本看不到。所以利用同步射光源，利用这 X 光呢，去看到它的每个原子的位置。所以我因为我没办法把原子画出来，所以用一个简化方式可以去标出来。但是我们看到的影像是每个原子的一个真实的位置。OK， 我们要看到东西，当然第一个距离或者是焦距是一个关键，第二个就是光线。对。你没有光，什么都看不清楚。像现在摄影棚光很亮，我这边字我看得很清楚。但如果摄影棚灯呢关了一半，小字我就看不到。是，如果摄影棚亮再亮再亮再亮，细到这里面的很小很小的资讯我都可以看到。也就是说，你可以创造一个极度光亮的光源，让我们可以看到30万分之一头发那个大小的蛋白质。是。看到之后是又怎么样？当你知道看到了这个坏的癌症诱发因子，这个坏的癌症诱发因子，
两个牵扯在一起之后，再去改变我们好的这个正常的基因，那又怎么样？为什么可以称为科学或医学上的重大突破？因为我们从这个结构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所谓的坏小孩的这个衍生生长因子，它是怎么跟这个基因或是这组织蛋白结合。那我们也是知道哪些氨基酸特定的一些位置会跟哪些其他的分子去结合，所以在整个机制上面可以探讨的更清楚。那另外我们可以针对它对基因或是对蛋白质的结合的地方去做一些改变，比如说增加一些小分子药物，或是加一些去修饰，让它的活性能够降低。当它降低的时候，就是好像说，把这个小孩的活动力降低了，它就不会再去影响到其他的人或其他的一些分子。我用好坏比喻不太好了，就是说，譬如说有得到一个流感啊，或是那个肠病毒的小孩，最好的方法是什么？自主在家隔离。我把它隔离起来，它就不会传染给同学了。是。就不会全校停课了。对，但是如果你根本不知道谁是得到流感或肠病毒的小孩，你根本无从预防它。对。那这个只有在肝癌适用吗？其实，在其他的癌症都有发现，都是同样存在这个现象。所以，这个早，因为这个名称肝癌衍生生长因子是早期在肝癌的一个细胞里面发现的，所以才叫这个肝癌衍生生长因子。其实它在十大癌症里面都有这些在这个细胞里面都有发现有这个蛋白质的存在，而且它会聚集增生。OK， 那所以其实不只是肝癌，是其他癌症都有。我这样解释，也许如果错误，拜托陈老师马上纠正。我们发现了癌症的诱发因子，两者之间的交互作用，进而去影响改变我们的正常细胞，进而产生癌细胞的这个过程。下一步我们就可以去做几件事情。第一个，诱发因子不要进到我们的细胞。第二个，就算它进到我们的细胞，这两者可不可以不要牵扯在一起？是。就算这两个牵扯在一起，可不可以不要去改变我们的基因？是。这三者之间，只要我们能够做到一个，我们就可以控制癌症。对。戴医师，您是癌症的权威，你怎么样理解这个？我想我们就用这个台湾的肝癌啊形成的过程。我们知道台湾的肝癌过去主要是 B 型肝炎病毒，是现在 C 型肝炎病毒慢慢的越来越多。那这个肝 B 型肝炎的感染，我们正常的肝细胞到它形成肝癌，实际上这里有一段很漫长的路了，可能20年，可能30年。那我现在很有兴趣，因为我觉得这个陈教授他发现这个是可以独步全球，这个可能可以解开很多癌症的谜。但是他跟 B 型肝炎、C 型肝炎所诱导的肝癌，这中间的时间，这个牵扯点，这个可能要稍微了解一下，因为它的模式用的是已经得肝癌的蛋白，叫做肝癌衍生生长基生长因子，是好肝癌衍生生长因子，甚至这个肝癌衍生生长也在很多癌症都有，啊，十大刚刚提到的十大癌症，那这个是已经形成癌细胞的人的肝的细胞，把它萃取出来 ，OK， 然后拿来去看对正常细胞的影响，这个跟我们说从 B 型肝炎、C 型肝炎慢慢诱导。可能也产生这个因子，也说不定了。了解，只是这需要一个时间的过程。了解，如果从我们的这个肝癌演变的自然病程来讲，这个好像还是有一点不同。不晓得陈教授你有没有在这个肝 B 型肝炎或者 C 型肝炎所诱导的这个癌症的演化，从肝硬化一直最后到肝癌，中间这个 HDGF 就是肝癌衍生生长因子。是在什么情况下出现的？我这个反而对我们医生来讲，我们很有兴趣的部分。哎，陈老师，你都光子源，搁把迄个肝炎的那个细胞拿来去培养，看肝炎怎么变成肝癌？因为刚刚赖医师谈得很清楚，肝癌扩大变成更多的癌细胞，这个你做了一个巨大的突破。但肝炎怎么变成肝癌？啊，你都把一些炎细胞提来研究，不是赶快？啊，这个蛋白除了产生已经的癌细胞之外，它其实它跟那个肝的那个纤维化也是有关系的。就是说，在整个肝癌的进展过程中，从脂肪肝到这个肝纤维化到肝癌，那
这个蛋白质在纤维化的时候，这个蛋白质也是有它的角色存在。所以是不是还有更早期？这个还要再去研究。但是它在中间在纤维化的过程中就已经有发现这个蛋白质会有扮演的角色。不过某种程度就是说，它其实不会只有在这个肝癌的研究有一个重大进展。我的意思是说，当我们发明了火之后，每一个人都可以拿着火去照亮他想照的东西。当我们有了光子源之后，陈老师可以拿去照肝癌的形成，赖医师你可以去拿去照肝炎变成肝癌的这个过程，另外一位陈老师你可能可以去照锂电池它整个分子结构如何去做一个更大突破。但是最关键，什么叫做光子源？陈老师，是，说到光子源，刚刚大家做的比喻会很好，就是一个很亮，然后又可以看到很微小的光嘛。那这个东西究竟是从哪里来的？那这个其实是它一开始其实是从我们的这个一开始我们产生光源的东西是从电子团来的。那这个图其实就是它的起源哦，这个起源的地方在这儿。这个大家看起来这个结构看起来有点复杂，但是可以看得到它是一个在隧道里面的结构。那这个房间大概是有十来米长啦。那前头这一个地方，它很像我们大家都有开过钨丝灯泡的经验嘛。那早期的钨丝灯泡打开的时候，就会把灯丝给烧热烧红。是。那烧热烧红后，它会产生大量的电子。那这些电子呢，一开始它是不听话的，但是我们透过很多的微波灌进去这个共振腔里头，让它形成一些驻波甚至行波，让电子一路的被加速。那把电子在这个房间里头，就把它加速到1.5亿个电子伏特哦，1.5亿的电子伏特的概念大概就是很接近光速，但是不会等于光速。那这个加速之后呢，它会再透过这个房间传送到下一个房间去。那下一个房间呢？下一个房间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同步加速器里头的增能环，它在这个电子团在里头运行的时候，它在几毫秒的时间，它就可以把它加速到我们的目标的能量，就是30亿个电子伏特。30亿个电子伏特是一个什么概念？是一个我们大家都知道光速一个光速是目前最快嘛？那30亿个电子伏特大概是99.69%的光速，所以它是非常非常接近光速，但是不会超越光速。那我们绕了老半天把它加速到光速之后，最后把它储存起来，在这一个环里头被储存起来。那我们大费周章把这个电子束加速到光速，目的是什么？目的其实就是让它产生辐射。那产生辐射的机制就是透过二极磁铁跟所谓的插件磁铁。那二极磁铁跟插件磁铁加速到电子，把电子加速到接近光速，让它去走二极磁铁。大家可以把它做个比喻哦。今天这个电子非常接近光速，是。那我们大家小时候都有跑过操场的经验，那跑操场的时候，你遇到转弯的时候，你第一个直觉就会想要减速下来。那减速下来，其实你更不用想说这个电子已经是光速的状况。是。那在转弯的时候，它被强迫减速的时候，这个时候相对论的关系，它就告诉我们，它会辐射出一道光出来。那这个是转弯的情况。那插件磁铁呢？ Okay, 就是电子在移动的速度跟角度发生改变的时候，我们就会产生辐射。对，就是它减速的时候，它会产生辐射。所以难怪你要用一个很大的一个圆在那边绕，所以它一直在改变它的角度。是，那所以它就一直产生辐射啊？对，就是在特定的转弯的处就会产生辐射。啊，产生辐射要干嘛？产生辐射就是我们刚刚前面陈处长提的，就是我们可以产生很多的 X 光，或者是更短的波长。Okay.同步辐射光可贵的地方在于，我们能够产生的波长是比较短的光，例如 X 光，甚至伽马瑞，或者是一些紫外光，这些比较短，然后比较不容易产生的光，那用同步辐射光产生是比较有价值的。对，也是为什么同步辐射光可贵的地方，就是所以你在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然后就一直产生辐射，然后你就把那个辐射收集起来。是。送给陈老师，是是是，陈老师就拿来去看那个所谓的人类的癌细胞是怎么样形成的，没有错，是的，他才看得到，是的。我们来用这个是你们那个建制规划图，然后不过大概念上，这个呢就是增能圈了哈，内圈就是让这个光越来越能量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一直转一直转，然后后来呢你储存在外面这一个圈，
这个时候呢，你想要看说那个人体的结构啦，你想要看物理的物体的这些结构，你想看任何东西，你只要来跟同步辐射中心申请，然后你就可以拿到这个光，看到30万分之1头发大小的东西。不要说癌细胞了，你想看任何东西，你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我们来看看，这是国家同步辐射中心所提供的一段画面，它是石鼓集乐团呢的配乐，可以看出来说，到底这个光光子源是怎么形成的？透过一再的加速，真能储存光之后，它最后的应用是什么？最后那张图呢，其实也就是同步辐射中心的野心了哈，这个希望可以拿到诺贝尔物理奖，我们来看看。希望台湾能够拿到诺贝尔奖，特别霍金今天才过世。物理的突破其实真的会对人类带来非常非常大认识上的进步，跟人类困境上的一些突破了。这个是国家同步辐射中心很大的一个地方。可是我先请教一下陈老师，先不谈癌症，刚刚最后我们也看到鱼，那应该是基因改造。哦，那个是石斑鱼的病毒，那也是我们之前做的一个结构，也是把那个病毒，它是靠很多的蛋白质组成一个球壳状的一个蛋白质体，所以我们利用相同的实验的方法，去把整个病毒的结构把它解出来，那才知道说，这个病毒怎么去感染这石斑鱼，让石斑鱼的病毒啊，换句话说，之前一直很困扰我们的什么猪流感、新流感，然后在更早之前 SARS 一大堆那一种致命性的浩劫的病毒，透过光子源也可以看得一清二楚。对对，可以更快的找出疫苗。对，可以把所有的病毒的这个结构把它解出来之后，知道它怎么去跟细胞上面的哪些蛋白质或是哪些受质去做结合。啊，有看到一只很像恐龙的东西，那个是什么意思？这个拿来考古？对，我们同仁也做了这个，像利用那个红外光去做这个那个恐龙的化石的一个，像它的那个骨头化石，去看它里面残留在190亿年前的一些恐龙化石里面的蛋白质的一个残存。那这个研究在国际上也蛮多报道。那我们利用的这个同步射光源是可以利用比较不破坏这个整个，因为恐龙化石很珍贵，所以我们利用这个研究呢，可以不破坏这个骨头的这个样本，那直接去观察到骨头上面的一个，你看191年前的蛋白质的一个成分，是，所以这是蛮不错的一个应用，所以在过去几年都有。在这个方面的应用是蛮大的，就是利用同步辐射光源去，因为传统的光源比较弱，所以要看到那么清楚的解析度的影像是不够的。是，就像我一开始讲的，当我们取得足够亮度的光，可以看到0.28纳米的物体的时候，这时候我们有很多很多很多的想象。我们再来看看台湾光子源，其实你们叫做神灯计划了哈。
不过神灯其实插一插就会有一个巨人，然后实现你的心里面的这些愿望。嗯，我们有什么愿望呢？这个原理是什么呢？因为刚刚我们看到那个同步加速这样一直跑一直跑呢，产生极度强极度亮的光，可以聚焦很小很小的地方，透过光速线然后到实验站，然后呢你爱看什么你就可以去看什么。那你可以怎么应用呢？刚我们谈到生医制药，你可以研究蛋白质的三维结构，三度空间的你可以理解，癌症研究可以有很大的进展，药物疫苗的开发，锂电池，也就是说物理的这些结构关系呢，你可以了解的更透彻，半导体，还有刚刚谈的考古研究，从恐龙的胚胎化石当中呢，找到演化过程中有机的残留物。是，哦，说不定你还可以就像侏罗纪一样，真的成功富裕一只恐龙出来。不过国内的应用像是台积电、力凯电能、神龙生技、中国钢铁通通都有。我再请教一下陈老师了，在食物面除了刚刚我们等一下会再谈的这个癌症之外，是光子源它的想象未来是什么？它的未来的规划其实其实是这样子，未来的我们台湾光源是属于第三代光源啊，那它是一个目前在现今就算摊到全世界来说，它都是一个很大的，可以说是科学一个很大的科学平台，所以全世界也是如此，台湾也是如此。那目前我们这一张投影片里头，这张图片里面就是说我们现阶段完成的部分大概是红色的部分大概有七座，那未来的部分我们现在目前还在建造的有九座，那这个当然是一个很好的科学利器啦，所以它很像就是一个很超强的显微镜这样子。嗯哼，对对对，所以几乎你可以想到的想象应用很可能它会有进展的一些很大突破。不过赖师我再请教你哈，我还是用那个生病好了，我们不要用好学生坏学生了哈，一个得到流感得到肠病毒的学生然后进到班上去，他很可能就会传染全班，很可能就传染给全校，这时候全校就沦陷。陈老师的做法呢，是去了解这个学生呢为什么会感染到这个肠病毒，然后呢他到班上去呢是怎么样传染给其他同学的。你的很重要的呢叫做分化疗法，你完全反其道而行，你是让那些得到肠病毒的坏的这些同学或者是细胞变成好细胞。如果从你这个研究再看看陈老师的这个进展，到底他可以帮助你什么？我们来看看什么叫做分化疗法，特别是赖医师在台湾有非常大的进展。以前呢，就是反正不管好坏，癌细胞、好细胞通杀了，化疗、放射通杀，所以癌细胞没死光，但是好细胞呢快死光，所以这时候常常癌症是因为化疗、放疗而过世的。那可是分化疗法呢，就是说，你不见得都要去把肿瘤细胞杀死，你用分化诱导剂呢，让这些肿瘤细胞呢往好的方向发展。它虽然已经感染了，但它不要再扩大，不要恶化，不要传染给其他人。它搞不好也就是这样子，它也没什么作用力。所以呢，目前呢主要是应用在血癌、骨髓增长不良的这些症状。我再请教赖医师，什么叫做分化疗法？陈老师对你会有帮助吗？那当然啊，事实上我了解了啊，这个所谓 HDGF 啊，就是说肝癌衍生的生长因子。这个生长因子是一个蛋白。那我讲同步辐射中心陈教授所带领团队，最重要是去发现这个蛋白跟我们人体到进入细胞以后，怎么跟人体的一些关键性会跟癌症形成的一些结构。包括蛋白，也许包括基因，包括一些酵素等等，或是因为这样去影响很多癌细胞生长的信号通路的传递，或者血管的增生，甚至也改变了这个细胞的分化。所以事实上在他的研究里面，我们也发现很多肝已经形成肝癌的病人，在不同的分化程度，分化越差的，他这一个肝癌衍生生长因子就越高，所以在某些程度方面，啊 ，HDGF 这一个肝癌衍生生长因子，事实上是跟分化有关的，好，是啊，至少在后来我也这几天去念了他的东西，所以
所以一个癌症的形成绝对跟分化有关。是，那现在能够诱导这个恶性细胞走向良性细胞，我们叫做分化疗法，并不是所有的癌症都可以，因为我们一定要一个分化指标看得到。是，目前我的研究都在做肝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肝癌有诱导分化的指标，肾癌还有恶性脑瘤，他们都是一个很好的可以被诱导成良性细胞的。好，但是在其他的乳癌或大肠之外，目前我们还没有找到可以作为分化的指标。什么叫分化？就是说它也分化就是变成一个良性细胞，在大陆他们叫做改性，我们就把这恶性改成良性，叫做改性疗法。他们用分化，他们也听不太清楚啊，听不太懂。那他们认为，这是一种改性疗法，所以在未来的癌症治疗，事实上是有这个机会，透过发现各种分化又可以诱导良性分化的 OK 物质来做癌症的治疗。我们以前就是，反正你只要得癌症呢，就是通杀，不分青红皂白，全杀了，全杀做放射治疗。但是现在发现中，癌细胞也是有教化的可能。可以，我可以透过那个把你关起来了，然后本来你血气方刚，十七八岁逞凶斗狠，我让你变成七八十岁的老头子，你就不会去跟人家杀来杀去，你就乖乖的在你那个地方，恶性就慢慢变成不那么恶，甚至变成良性。现在很成功的啊，这个分化诱导就是叫做去甲基化。现在事实上已经有一些药物可以去甲基，去甲基就会使得很多不好的基因啊，本来是沉默的，过度甲基化就会沉默好的基因。那去甲基又把这甲基拿掉，很多好的基因保护我们的基因，就会重新再回来。是，重新再回来以后，这个细胞就改性了。是，这是目前已经有的治疗，这个治疗已经用在一些血癌，用在很多骨髓增生不良症。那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希望能够这个台湾常见的这十大癌症啊，就是叫做实体瘤，从肝癌啊这个目前我们看到肾癌啊、脑癌啊，这个是有机会是做这个分化疗法。但你的分化疗法大概只能说他吃某些东西，也许是药物，也许是特定的东西，然后呢看他的癌细胞数量有无减少。但是透过这个光子源，你就可以看到说这个癌细胞是不是被改性，是不是真的坏的变成好的。我因为对光子源也是今天才了解哈，这方面的研究可以继续。尤其是陈教授的团队，我觉得他们绝对有能力，在一个适当的环境之下，我们诱导它分化，就可以看这个蛋白有没有改变。我想这是一个非常有潜力的。陈老师的做法是说，透过光子源看到癌生长因子呢进到人体，然后跟我们的正常细胞呢产生讯息交换，变成癌细胞的过程。赖医师呢是癌细胞呢希望透过分化疗法呢还原这个诱发因子呢。变成好的细胞。我再请教一下陈老师了，你桌上那个一层一层一层的那个是做什么？这个是我们在处理这个蛋白质晶体的时候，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在解这个蛋白质结构的时候，我们需要把这个蛋白质在水溶液里面是一个动态，就是动来动去，因为蛋白质是一个动态的分子。那我们希望能够利用一个方法去把这个蛋白质这些动态分子能够将它排列的整齐，这样排排站站排列成一个像类似晶体的一个样子。那像这晶体的结构的时候，就晶体的那个样子像这种晶体。那这些晶体呢，我们利用 X 光去照。那但是在照之前呢，需要把这个每个晶体都把它从水溶液把它捞出来。那捞出来的过程中，我们就会利用这个小的这个针呢，去把晶体的那个从那个溶液里面把它捞出来。因为这晶体看起来很大，但其实是很小，大概只有0.1毫米左右的大小。是，所以在肉眼上我们几乎也看不到，因为蛋白质本身很小，所以晶体长出来也很小。所以我们在捞了晶体的时候呢，都要用显微镜去捞。那捞起来之后呢，就把它保存在一个把它排列起来，那把它装在这个槽里面，那就可以送到这个同步辐射中心里面去做数据的收集，利用 X 光去照这些蛋白质晶体。在就像刚看到的第三个步骤一样，就是同步射光的绕射实验。那这些实验得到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经过一些计算，那得到每个原子里面的电子，那知道这电子之后呢，就可以把每个原子
就是蛋白质里面的所有的原子都把它定位出来。是，那定位出来就可以把整个好像就是我们人所有的原子都定位出来，你就知道这个人长什么样子。那而且你可以看到是原子，不是说我们表皮或是表面的细胞，或是说整个衣服，是整个看到的是原子的这个，就好像你把自己缩小到原子等级，是去看每个东西都是变成原子一样。所以我刚刚提到，就是我们可以把每个蛋白质的一个原子的结构的位置呢，都把它标定出来。那这个是我们在处理蛋白质晶体的一个装置这样子。那我们在处理过程中需要把这晶体呢冻在液态氮里面去，因为 X 光刚刚提到。弹光子源的 X 光是很强，那比一般的 X 光机就强到在兆倍以上的这个光的强度，那所以一打的时候就会把晶体把它烧坏。OK， 所以我们需要在收集数据的时候呢，把晶体冻在液态氮的一个温度，就-180°C的温度左右。那这样 X 光照射这晶体的时候呢，这晶体才不会被受损。是，好，所以我们在做实验的时候都要很小心去处理每个样本。所以当你看到这蛋白质的晶体的时候，其实都花很多时间在培养这个晶体，有时候要好几年的时间去培养一个很好的晶体出来。是，所以才说这个计划从头到尾大概做了大概5到6年的时间，就是从蛋白质的纯化到蛋白质晶体的取得，所以后面很多的一个辛苦的一个过程。如果国福中心已经成功看到了癌症的机转的过程，那么接下来一定非常非常多的药商想要知道你们的研究成果。是，啊，你们这个是属于国家的智慧财产，啊，这个要如何保障说这部分的智慧财产确定会留在台湾，而不会变成是其他国家拿走？哦，对，这个是除了这个蛋，这个因为我们这个是基础的研究，那在这个蛋白质跟晶体的这些培养来讲，这是我们的一个。算是比较专业的地方。是，那所以在跟药厂或是跟一些厂商在合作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知识权的这些一些讨论，那会订立一些契约。OK， 那在属于专利上面，或者说在哪边的一个知识上面，那是分属哪两边？这是我们在虽然我们是国家同步辐射中心国家实验室，但是我们还是一样，就是希望能够把这个制裁权能够留在台湾，然后跟国内的厂商也好，或是国际厂商能够有这些往后的一些合作，那能够希望能够把这个标靶药物把它研发出来。如果普罗米修斯是被称为盗火者的话，我这个没有那个不敬的意思了哈。那么国家同步辐射中心恐怕就是盗光者，把那种也许只有属于上帝、属于那个天神的光呢？拿了过来，让我们可以看到原本我们什么都看不到的东西。我们再来看看，到底这个光是怎么形成的？它为什么可以让我们看到极极极细微的东西？我们是一个电子形态的加速器，所以我们的电子是从哪里来的呢？我们的电子是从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一个热阴极腔，那热阴极腔的意思就是说，我们都有开过那个钨丝灯泡的经验。那开钨丝灯泡的经验就是会把里面的灯丝给烧热、烧红，然后进而产生电子。那这个也是一样，我们在这边把热阴极烧红之后产生出来的电子，随即马上被送到这个直线段的加速器。那这里的电子能量是1.5亿伏特。接下来电子会被送到这一个转弯磁铁，这个转弯磁铁顾名思义就是让电子可以转弯进入我们的隧道室里面的这个地方，走的路径呢，它就会走这一个隧道室里头的内侧，也就是我们说的内圈。它这一个环就是所谓的增能环，增能环的功用就是再把它加速到30亿个电子伏特。这一个环它会从前面的这个地方把电子再导引出来，导引到我们的储存环里头，那在储存环里头进行一些能量的交换，就是经过转弯磁铁把光辐射出来的光导引到各个实验站去。这一个是我们所谓的超导微波共振腔，我们做一个比喻来说好了，就是说我们血液在人体里面循环，那我们的心脏必须要出力把血压加上去才能够运转到我们全身，那这一个超导共振腔就是有点像扮演这个心脏的角色。我们电子束把加速到接近像光速的电子在储存环里面运行，我们经过了一些插件磁铁或转弯磁铁，我们会把电子能量交换成辐射光出去，
交换成辐射光出去之后，电子会因此而削弱了一些能量，它是补足了我们电子因为辐射光交换出去之后所损失掉的能量，让它可以维持电子的能量一直维持在30亿个电子伏特，然后持续不断的稳定的在这一个储存环里头运行，所以我们称之为它是我们储存环里面的强心脏。那接近到光速到底有多接近光速呢？以我们台湾光子源的储存环来说，是0.79倍的光速。不过陈老师，如果说不是这一次国父中心说在那个肝癌的研究上有重大的突破，说实在台湾还比较少听到我们有一个这么厉害的国家同步辐射中心，我们很快来介绍一下了。全世界大概有70座的同步加速器，台湾有2座，而且台湾这2座算是很厉害的了哈。新建同步加速器是为了产生这个同步加速器的光源，这叫做同步辐射的光源。科学家说呢，可以拿来它就看这个原子了哈。电磁波，等一下我们再来谈谈。其实我们打手机啦、看电视啦，或是听广播啊，哈，这些都会有波。然后呢，我们去照照电光，比如讲，咱也知道嘴去照到多严重，照个 X 光，你就知道里面的情形。然后呢，也会有这种辐射的，有很强很强，那有一些没有伤害的。而这一次呢，同步加速光的这个光源呢，可能就是在很强的那个位置。再来呢，台湾光子源周长呢是518公尺。很大哦，500多公尺哦，然后呢是在2014年成功出光第一个光，等一下陈老师也会给我们看一下了哈。那亮度是传统 X 光机的1兆倍哦，这要怎么理解？等光那个久了，给它丢干嘛？这个光呢是 X 光的1兆倍。台湾的同步辐射中心在全世界扮演什么位置？哦，好的，那。同步辐射光其实是我刚刚说过是属于3代的同步辐射光哦，它在以现阶段来说哈，在我们是在2015年的时候1月，应该是说我们最后出光的时候是2014年的最后一天，那个时候在同时间的情况之下，当然科研的竞争，毕竟这个是各个国家来说都是一个科学神灯啊，那全世界都在竞争，所以。这一则的最下面的地方，我们那时候其实在运转的时候，是跟美国的那个 NSLS2， 其实他们也很想了解我们状况，我们也很想了解他的状况，其实是这个竞争状况了。那也就是说，在第三代光源的时候，那时候的竞争是非常的激烈的，所以因为最早拿到出光的结果的话，就可以越早可以产生出同步辐射光给使用者。那在科研上面的进展是比较有竞争力的，所以也就是说，即便到了现在，我们的第三代光源，我们的那个光源的品质还是维持的非常的好，就是可以算是不是第一就第二啦。对，现在的状态是这个样子。当然后起之秀还是很多，像巴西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国家，也相继中国大陆也相继会制作一些。更亮的，所以这个的科研竞争上面是非常激烈的，但是台湾现在的位置其实还是处在一定的优势上。我们现在还是赢大陆很多，应该是说以同级能量的电子数的能量来说，像我们现在是3个 GeV，那我们在同级里头的光源里头，我们的光源的品质是数一数二的。是對，不过陈老师可能拜托你来跟我们上个物理课，我们来看看这一张，这个就是波的这些范围，我们拜托导播让我们看一下了哈。其实呢，生活当中到处都是光，或到处都是波了哈。但是太多我们看不到，譬如说紫外线你就看不到。那我们大概只能看到这个范围，这个波长的这个光谱里面，我们在红橙黄绿蓝靛紫，你才可以这样看到。那这边呢，你如果更弱的呢，你也看不到；超过紫外线以上呢，你也看不到。那我们这一次同步中心的这个光子源是在什么位置？我们是在最边边的硬 X 光的范围，就是在最你刚刚有看到，主持人有看到那边有下面有写软 X 光跟硬 X 光，就是在最右边的地方，在这个位置。对，在后面一点，原子那边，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原子的一个解析度在硬 X 光，所以是在波段里面能量里面是算比较强的一个范围，所以。因为我们在一般来讲，刚刚主持人讲，就是说，可见光我们看到的物质，比如说这些东西，都是用可见光去看的，或者说可以比较大的一个波长
比较长的波长才可以看到这些。那像刚刚我们解出的蛋白质的结构，它只是原子的解析度，可以看到原子的位置，所以它的波长要更短。因为我们在物理来讲，就是说你要看的物质所使用的 X 光的使用的光源都要跟你的物质的大小要差不多，从同等级之后才可以看得到。所以我们想看到每蛋白质上面的每个原子的位置的话，就需要用更短的波长的光源，也就是所谓的硬 X 光的，就是 High X-ray 的一个波段去看。所以我们在刚刚提到，其实同步射光源是连续性的，所以有不同的研究。那对我们来讲，想看到蛋白质的结构的时候，就要用很强的很高能量的 X 光去看。如果想看，比如说像刚刚提到的恐龙的这些胚胎的化石的这些，你就不需要那么强，不需要那么强，可能用到红外光就可以去看。所以在一直绕一直绕的时候呢，它可以产生不同强度的光。是，它就是你需要什么你就捞什么过去。对，你就是把你要的光源的波段把它过滤到你的实验站里面去做这个实验。那我们当然有一些光束线去调整这个能量。那所以有特定的实验站去做不同的实验这样子。那个 X 光的强度的一兆倍，那是什么样的概念？所以你们在做研究，你们有很大的生命危险吗？没有，因为其实这是我也要跟主持人还有听众观众朋友讲，就是说这同步射 X 光其实它是一种很安全的光，因为它我们在做实验的时候，通常都有一个实验站，那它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铅的这个阻绝。那他会把所有的辐射光源阻绝在这实验站里面，那我们人是在外面做实验的，是，那通常都接触不到这些辐射光源。而且我们每年都有这个辐射剂量的这个检测，其实我们的剂量都比是正常人还低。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常常都在实验室里面工作，所以你外面的大气辐射跟宇宙射线其实是我们了解，所以比较低，你比我还安全就对了。不过我们来看看，等一下要特别请教赖医师了哈。其实真的人要对自己有信心，要保持着希望。就算现在也许有很多人得到癌症，但是科学一直一直在进步。不管您的分化疗法，不管陈老师这种透过光子源看到癌细胞的形成机制，我们再来看看台湾在科学上的进展，确实成功的带动医学的很大的希望。这一座位于新竹科学园区的光子源实验设施，外表看起来不太起眼，却是台湾提供全球亮度最高辐射光源的科技重心。而蕴藏在建筑里的巨大能量，全来自于肉眼看不到的电子。电子束从电子枪射出之后，经过直线加速器增能环，增加能量到30亿电子伏特，速度非常接近光速。当带有大量能量的电子束进入储存环，会受环内的磁铁影响，改变方向或速度，进而放出同步辐射光。研究人员就是利用这个光源进行制药、半导体、食品安全检验的尖端研究。目前我们实验的器材有些微量元素是量不出来的，但是以我们的能力，我们可以去量出来微量元素它的成分还有它的比例，我们可以利用台湾光子源去量测出来。台湾光子源中，电子束只需要 1.3 秒就能绕行518公尺的环状建筑物75万圈，相当于地球到月球的距离。在蕴藏如此强烈能量的光束照射之下，都能看到原本看不到的东西，量到原本量不到的数据，像是深奥难解的蛋白质结构，在强光之下可以逐一被解析。相较于传统的 X 光，那它的强度会比较强，那甚至超过百万倍以上的强度，那还有它的可调式的波长或能量，可以让我们去搜寻到在晶体里面的不同的原子。亮度比传统 X 光强出百万倍，再细微的物质结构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除了病理物理研究外，还能应用在锂电池、消费性电子产品和物联网的技术上。台湾光子源的多方面优势，已经成功勾起许多国内外研发单位的兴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会陷于两难，然后我们一直看到科学在进展，像我们上次也谈自体免疫疗法，或者现在您谈到那个分化疗法，可是另外一边呢，就会有一些江湖术士啊，一些江湖郎中说，啊，你这不用看西医啦，啊，你这要吃这草药啊就好啦，吼，或者用那能量疗法啦，吼，啊，什么奇奇怪怪疗法。2018年，我们现在治疗癌症进展到哪里？可相信的东西是什么？不应该做的又是什么？事实上，现在科学的进步还是带动整个癌症治疗的成功了。
但是这个成功绝对不是那些没有证据的，是有证据的。那我想最重要的，比如说过去都比较相信化学治疗，现在发现标靶药物可以很成功的慢慢取代了化学治疗，然后再来最近就是免疫疗法。那这些免疫疗法事实上都是一个科学一个很大的里程碑的进展。那我今天也学习到了，就是说这些光源就像超级显微镜，可以看到一些蛋白蛋白的互相作用。那这个作用事实上会衍生出更多的这个癌症治疗方面的研究，包括它的这个蛋白之间的相互研究，一定会有一些信号通路的传递会跑出来，是，一定会就基因的调控会跑出来，一定有很多啊，我们可以抑制血管新生啊，或者是诱导分化，那这些都还要有很多新的药物出来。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只是开启一扇门了，是，但是未来还会有更多科学性的研究会不断的出现，开启了这扇门，但是这是科学的门，你不要走错门，你不要去找那种没有执照的那个江湖术士翁罗瓦森阿嘎利公被冲啥冲啥，结果那个人呢完全没有科学的训练跟学术背景。不过再请教一下陈老师了，未来在癌症的应用上，这套技术还有什么样的想象和可能性？我们希望能够再往下做，因为这个蛋白质其实它跟基因还有跟组织蛋白的一个结合之外，它如何进入到细胞核里面？刚刚有的这个，它在进入细胞核的时候呢，它会跟上面的受质作用，所以我们也找到那个受质在细胞核上面的受质，那它在进入细胞核之前会跟这受质先结合，所以我们如果能够去把这个刚才衍生生长因子跟这受质结合的怎么去结合的过程呢，或者它的结合的模式把它找出来，那我们就可以阻断它进入到细胞核里面去，那进去之后不会进去的时候，肝癌的细胞或是其他癌症细胞就不会再去增长，所以我们能够利用它蛋白质在进入到整个细胞到细胞核的过程中，它去基本上我们说的是这辣椒是丹诺洛迪邓敏邓华แบ่งปันข่าวสารความรู้ใหม่ Peduli kalangan minoritas Ninja thế giới 我来自泰国我来自印尼我来自越南4月2号起陪您从另一种角度看台湾望世界大规模农作喂饱了人类但大量喷洒农药却也令人闻之色变We know that biological control is actually one of the best way of dealing with pest insects. 像是利用赤眼蜂对抗甘蔗害虫，澳洲甲虫消灭加州柑橘园的介壳虫。And if restoration of ecosystem can be done, you don't need to use pesticides. 周五晚间十点，公视主题之夜，虫虫刺客任务。2018 BWF 世界羽球巡回赛正式启航。全新赛制，全新气象，精彩赛事一网打尽。跟着台湾选手戴资颖以及周天成巡回各地，高水准羽球国际赛事，敬请锁定公视三台，一起为台湾选手加油。擅长以简单快速取得方便的方式，分享正确生活观的谭敦慈，公开自己身体力行的生活防毒妙方。从日常生活做起，打造出全方位都健康的无毒好生活。现在捐款1000元，获赠谭敦慈的《无毒好生活》书一本。详情可扫描 QR code 公视网站，或拨02-2633-2000-9。两情相悦步入礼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的婚礼既浪漫又独一无二。本集《闪亮的年代》Yesterday Once More。就邀请到歌手杜丽、伍思爱、亦凡和李济泽演唱《全球婚礼指明恋曲》，甜蜜蜜的为大家的婚礼提供动人的歌单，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